我当内科住院医师的时候，有一天在医院爬楼梯，看见一位气质很高雅的中年妇人，但是她整个人失魂落魄的走路摇摇晃晃，好像随时会昏倒的样子。我就过去扶她，请问她说，欧巴桑，你是不是不舒服呢？我扶您回去，您住哪一间啊？他忽然红了眼眶告诉我，他的孩子患了血癌，住在四楼。我便和他一起上去到病房去看他的孩子。那是一位刚刚当兵回来，本来是一表人才英俊潇洒的男孩子，身高大约180公分，体重将近90公斤，从小都很健康。他当兵以后就在建设公司服务，收入很高，女朋友也和他很要好，正是人生中最快乐的时候。那天他因为正好和院长做生意，所以到我们医院来，刚好他觉得人有些发烧，既然到医院又有熟人在，就顺便抽个血检查看看。检验出来以后，检验的人员吓了一跳，竟然是急性发作非常严重的血癌。从此他就住进医院，过着痛苦的生活。他的正常血球降得很低，一直都需要输血。全高雄的捐血中心，血用完了，还得调台南捐血中心的来用。他发烧，烧到用温度计量，里面的水银全满，超过刻度。他的头发掉光了，瘦得变形，一下子好像老了40岁，好像60、70岁的老人。有一次他做化学治疗，整个嘴都破皮了，牙齿全排都摇动欲掉的样子，他痛得连喝水都没有办法，口腔内烂掉的肉会发出臭味，连他自己都受不了。他虽然不是我的病人，但是我很敬重他的母亲，有时就去看他，帮他洗洗口腔。当水流入口中，因为伤口太多了，真是痛得他全身发抖。他的妈妈在旁边看了，一直低头掉眼泪。我看着他嘴里的烂肉一块一块掉出来，发抖成那个样子，也要掉下眼泪。有一次在输血当中，他发冷又发热，全身发抖的，在痛苦不堪中，他自己把针拔掉了，顿时血花四溅，他几乎想冲下去跳楼自杀，但是却连冲出去的力气都没有。他告诉我，郭医师，我看见很多鱼都来讨命，好像千军万马从我身上压过去，好可怕。他边说边哭，一直发抖。他是一位基督徒，本来没有什么轮回讨命的观念。那时候他有一位胖胖的长得很忠厚的朋友来看他，看他这么痛苦，
那位朋友难过的一句话也说不出，就跑到病房外面叹息，好像要哭的样子。这时候这位患者他很困难地张开嘴告诉我说，我那位胖朋友，以前我都笑他是傻瓜，因为他都去放生，我就嘲笑他，说他有鱼不会吃，放什么生，你去放生我就来钓。真的，他每次放生我就跟着去钓鱼，人家放生我常常就跟在后头钓鱼，把鱼钓回去以后放在桶子里面，然后又重复地拿着钓竿反复再钓一次，看那些笨鱼又上钩，就觉得很得意。现在过一时，我的嘴巴像被鱼钩勾到的鱼嘴一样，通通都破了，我的牙齿全都摇晃，一只一只要掉下来。那位胖朋友他还来看我，我才知道他一点都不傻，我自己才是个傻瓜。那个时候他的言语很困难，可以说讲每个字都是疼痛的。我看着一个原本强壮的好汉这样哀伤地哭诉说，现在即使打死我，我也不再钓鱼了，嘴巴破掉原来是这么痛苦，我怎么会这么狠心呢？我听到这里只有含泪安慰他说，你真心忏悔了就好，假如我是那些鱼儿，看到你这么真心地忏悔，我一定会原谅你的，你不要难过，鱼都会原谅你的。基督教和佛教都教人要真心忏悔，忏悔的功德很大。耶稣是博爱的，佛也是很慈悲，不论你是什么教徒，他都会愿意帮助你的。我永远记得这一件事，每次当有机会到公园水池有人垂钓的地方，我就忍不住合掌去请求钓鱼的人们，一个个去告诉他们这位病人在痛苦中的忏悔，但愿大家不要重蹈这血泪的覆辙。每次说起来就想哭，虽然有的人不理会我，不相信而冷眼地看着我，但大多数人还是愿意把钓竿收起来，我真的很感谢，向他们合掌行礼。因为我们医生遇到这样的病患，眼睁睁地看着他痛苦，心中也很痛苦，因为许多情况是医疗很难以拯救的，再有钱的人也没办法请人家代替受苦。佛家讲因果是真的一点也不差的，有的是报应的快，有的报应的慢，这就好像各种不同的种子发芽的时间不一样，
结果的时间有快慢而已。我们不喜欢受苦的人，千万不要去种招来痛苦的种子。